隔壁邻居在群里询问，谁家有二手平板，请免费送给我，我家孩子要考研，急需。过了一会儿，又在群里艾特我，听说你研究生刚毕业，请你免费给我儿子补课，收到请回复。急，刚搬来就遇到伸手党邻居了，不好意思，我有精神病，我不惯着。我直接在群里激情开麦，哪里来的乞丐？平板给不了，脸要不要？亲情长相守，真情在人间。大家好，我是秋兰，欢迎观看《真情人间》。邻居气急败坏的回复：你一个小姑娘家的，说谁不要脸呢？真没教养。对，是，你有教养，你最有教养了，跑到群里当要饭的，还指使我做事，我和你很熟吗？大姐，你怎么说话呢？我这是给你们讨好我家的机会，你知道我儿子有多受欢迎吗？你别不知好歹。我刚准备继续回怼，这时楼上的一个年龄和我差不多大的姐妹跑来私聊我，姐妹，你要当心，远离这家，他家那个儿子30岁了，还没谈过恋爱，相亲也从来没成功过，所以他妈天天做白日梦，在我们街坊邻居面前炫耀他儿子多优秀，30岁还考研，可不是吗？他就是个死肥宅，年轻的时候整天吃喝玩乐，在家啃老，30岁了还找不到像样的工作，所以才决定考研。我就是怕他家看上你了，那你以后的日子可不好过了，还是小心点为好吧。我向这位姐妹表达了感谢，退出了聊天界面。她说的话不是没有道理，但是遇上我，该小心点的人是谁就说不定了。毕竟我这10年散打技术，还有精神鉴定报告也不是白来的。正常情况下，我和正常人无异，但是对方要是刺激到我了，那可就不好说了。业主群里，邻居大姐还在喋喋不休，还炫耀似的发了一张她儿子的照片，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大盘脸、眯眯眼、猪头鼻，一整个土圆肥，加胡子邋遢，满脸油光。我看了差点没把1个月前吃的火锅吐出来。知道的是他儿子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哪个山林里的野猪跑了出来。这也难怪他儿子30岁了还没人要。邻居大姐艾特我，怎么样，我儿子帅吧？我回复，明天还是抓紧时间去医院挂个号吧。挂什么号？眼科？但我看你眼瞎的厉害，一个眼科怕是治不了了，还得连带着再去脑科看一下。还有啊，你最好问问清楚你的宝贝大儿子，看他是不是在什么特殊圈子里受欢迎，不然我也想不到他还能有什么受众。几句话说完，我便退出了微信界面。刚搬来，家里还有很多地方要收拾，我才没时间和这种牛鬼蛇神周旋。估计是群里我没有反应，邻居大妈竟然直接跑到走廊外，对着我家噼里啪啦大声辱骂。小样，我主打一个听不见为净，直接戴着降噪耳机继续收拾房间，任凭他怎么骂我都不理。1个小时后，房子终于收拾好了，邻居大妈也终于安静下来。第2天我出门上班，没想到在电梯里正好碰到了邻居大姐，她一看见我便瞪着眼睛对我哼哼，看样子十分不爽。瞪眼睛，谁他妈不会瞪啊？我不甘示弱，直接把眼睛睁得老大，然后直勾勾地看着她。你看什么看？我不说话，就是面无表情地瞪着眼睛盯着她。哪怕后来有其他邻居进电梯，我也还是不动。短短5分钟，他已经被我盯得发毛，浑身不自在。电梯终于到达1楼，他赶紧头也不回地溜出电梯，临走时还留下一句：“有病。”我看着他落荒而逃的背影，哈哈大笑：“你个老东西，还敢瞪我？
我直接用魔法打败魔法。又是心情舒畅的一天。晚上我下班回来，好巧不巧，又碰见了出门倒垃圾的邻居大姐。她满脸不善地盯着我，然后又瞟了瞟我的单肩包。我直觉不妙，右手紧紧攥着包。妈的，还是晚了！她直接一把抢过我的包，咬牙切齿地说了一句：“拿来吧你！”我靠，老子的东西凭什么给你？我一把抢了回来，没想到邻居大姐的目标根本不是我的包，而是我包里的平板，这更不能忍了。平板里都是我重要的工作内容，谁敢动，我就和谁拼命，把平板给我！我大声呵斥，邻居大姐被我的声音吓得抖了抖，但嘴上仍然倔强：“凭什么给你？我都在群里说了，需要2手平板。你刚好有，给我正好。见过不要脸的，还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。”我深吸一口气，朝他逼近，重复了一句：“给不给我？”他不断后退，我则步步紧逼，摩拳擦掌，扭了扭脖子，目光沉沉地盯着他看，俨然像一头吃人的猛兽。他估计已经被我的样子吓到，咽了咽口水：“你想干什么？我可不怕你！”我嘿嘿2声，下一秒，我直接尖叫地倒在地上，嘴里大喊：“救命啊！救命啊！”那边散步的叔叔阿姨，还有那边荡秋千的哥哥姐姐，救命啊！很快，我周围便围了一群吃瓜群众，其中一个大妈过来将我扶起来：“丫头，怎么了？哭得这么伤心？”“大妈，我替你做主。”这个大妈是楼上小姐妹的奶奶，因为我和楼上小姐妹年龄相仿，所以奶奶对我很照顾。我瞬间嚎啕大哭：“奶奶！”这个阿姨突然过来推倒我，还抢走了我的平板。那可是我的命根子啊，没有她我就不活了。我承认我在演戏，其中也有夸张的成分，但这招好使啊！我一个被欺负的弱女子，再加上邻居大姐早就臭名远扬，所以在场所有人都站在我这边，指着邻居大姐蛐蛐。这个大姐看着人模人样的，咋竟不干人事？她呀，出了名的不讲理，谁沾上她，谁倒霉。这个小姑娘真可怜。天哪，抢劫是犯罪了吧？这平板少说8000块。至少得判3年。听着越来越多的人指着邻居大姐骂，我心里爽得不行，嘴角都快要压不住了。群众的力量果然伟大。邻居大姐怀里紧紧抱着我的平板，心虚地吼道：“你们胡说，这明明是我的平板！”我立马接话：“你怎么证明是你的？平板的密码是多少？平板里面有多少软件？你说得清楚吗？”邻居大姐支支吾吾，半天说不出话。楼上奶奶看到这情形，谁真谁假已经了然，顿时火冒三丈：“1602的，你怎么连一个小姑娘都不放过？赶快把人家的东西还给人家！我跟你讲，你这是犯罪！你要是不还，我们可报警了。我们人多，可不怕你。”邻居大姐一听要报警，瞬间慌神，加上众人你一句我一句的责骂，于是她极不情愿地把平板还给我了。临走前还放话：“哼，咱们走着瞧。”我心满意足地将平板放进背包，呵呵2声：“行啊，拭目以待。我倒要看看你还能有多不要脸。”为了避免邻居家还做什么出格的事，以及自身的安全，我连忙买了2个监控，一个放在门口，一个放在客厅。几天后，邻居大姐不知道从哪儿弄来了一个平板，还当着我面炫耀：“你不给的，多的是人愿意给，我们可不稀罕你那个破平板。”我瞟了一眼她手里的平板 ，Pad Pro 6代，成色也很新，少说1万起步，竟然有人愿意白送。我撇了撇嘴，没有理他，直接开门进去了。过了大概半个小时，
门口突然传来砰砰的敲门声，我从猫眼往外看，又是邻居大姐。我语气不善地质问：“干什么？你家 WiFi 密码多少？啥玩意儿？”伸手党伸到我家 WiFi 上来了。我不耐烦地打开门：“和你有什么关系？我儿子要考研，没 WiFi 怎么上课？你快点把密码告诉我！”我双手抱胸，故作神秘对他说：“大姐，我以过来人的经验告诉你，你儿子肯定考不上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……”我特意停顿片刻，智商是会遗传的。你看看你这个蠢货样，你儿子能聪明吗？蠢猪还能考上研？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！我呸！说完这些话，我赶紧缩回屋，然后以最快速度关上房门。接着我便拨打了110报警电话。10分钟后，警察来了，邻居大姐还在门外辱骂，被逮个正着。你在干什么？警察严肃的声音把邻居大姐吓了一激灵。大姐看到来人是警察，瞬间唯唯诺诺。我赶紧打开门，楚楚可怜的开口：“警察叔叔，这个大姐一直在我家门口对我进行人身攻击，我好害怕，我根本不敢出门。”呜。于是警察对她进行了严肃的批评教育，念在初犯，没有追究什么责任，但同时也警告他，再有下次，处500元罚款。就邻居大姐那个抠门样，一听到可能要交罚款，吓得急忙点头，保证不再犯。警察走后，他斜了我一眼，龇牙咧嘴的，似乎还想继续骂我。500块，我贱兮兮地对他比了个5，他立马屁滚尿流地滚回了屋。之后的几天，邻居大姐终于消停了，见到我也不敢骂我了，生怕500块钱打水漂。本以为她已经被我整治得服服帖帖，没想到楼上小姐妹突然对我说了一番话，让我大吃一惊。周六我在家双休，门铃突然被按响，我从猫眼往外看，外卖员，我也没点外卖呀，正准备拒绝，外卖员突然开口：“姐姐，是我。”这个声音我已经很熟悉了，楼上1701的小姐妹，她的工作的就是送外卖。我疑惑地将门打开，问她怎么了。楼上小姐妹一脸神秘地将我推进去，然后悄咪咪地说：“姐姐，刚才我给1602的送外卖，好像听到他们说要对付你。你一定要小心点啊！对付我，难道是因为我没给他们连 WiFi？” 抠门的人果然心眼子也小。他们说什么了？你听清楚了吗？小姐妹皱着眉，摇了摇头。不过好像听他们说什么 WiFi， 什么网线，具体的我也不清楚了。WiFi， 网线，我大致已经知道他们要做什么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啊。你快去工作吧。我猜测10有8九他们要剪网线，他们用不了，所以也不让我用。但是只有家里的网线是裸露在外的，难道他们要偷偷潜入我家？我赶紧查看了这几天的监控，果然最近几天邻居大姐经常鬼鬼祟祟地在我家的防盗门上扒拉，但是都没成功。万事还是小心点为妙。周一，我请了1天假，然后假装出门，实际上我是在楼梯间蹲守，顺便打开客厅监控。大概10分钟过后，手机里突然传来一阵哀嚎：“哦吼，鱼儿上钩了！”我首先拨打了报警电话，然后赶紧冲进家门，来到阳台上，眼前的一幕简直可以用叹为观止来形容。邻居大姐横亘在我家和她家阳台的栏杆上，过也过不来，回也回不去。两家的阳台间隔大概50厘米，他儿子在那头急得团团转，妈妈的喊着，像头巨婴一样。我内心啧啧称奇，有这样的傻儿子，你可遭老罪喽。邻居大姐也着急，毕竟16楼呢，
不小心掉下去，可就摔成肉泥了。儿子，你愣着干什么？快把我拉回去啊！他儿子愣愣地拉住他的腿，1、2、3拔。哎呦，啊！停，疼死我了！别拔了！一切还要得益于我提前在栏杆上涂的超强力胶水。其实我也是在赌，毕竟偷溜进我家只有2种方式，一种撬门，一种阳台潜入。我赌对了，超强力胶水把邻居大姐的手粘得死死的。现在轮到我这个精神病上场了。我假装受到惊吓，啊呀，疯狂尖叫，啊！有坏人！我好害怕！啪！我直接左右开弓，狂扇大姐3个大耳刮子。邻居大姐也疯了，被我打还不能还手。你个小贱人，你竟敢打我！你小心，我下去打死你！啊！救命啊！有人要杀我！我直接可云发疯找孩子 JPG， 然后趁他们惊讶的功夫，直接上下左右胡乱扇，每一次都用了十足的劲。邻居大姐的脸直接肿成了猪头。警察终于来了，我上一秒还在发疯，下一秒直接躲到警察身后瑟瑟发抖，厉声尖叫：警察叔叔，他们要杀我！警察看了一眼邻居大姐，怎么又是你？上次跑到人家小姑娘门口辱骂人家，这次还想翻到人家家里，你们太过分了。片刻后，我又无辜开口：大姐，你在干什么呀？在玩荡秋千吗？我也想玩。说完，我便抬腿准备上去，但警察及时拉住了我。笑死，我怎么可能上去？我又不傻，我只是有精神分裂。邻居大姐瞬间气急败坏：警察，是这个死丫头在栏杆上涂胶水，你给我等着，等老娘下去再找你算账。我继续装无辜：大姐，你到底在说什么呀？我只是在我自己家涂胶水，测这个胶水的粘性而已。倒是你莫名其妙跑到我家来干嘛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们想要入室盗窃。天哪，太吓人了！警察叔叔，你们一定要救救我！我将前几天邻居大姐鬼鬼祟祟在我家门口徘徊的视频交给警察，在结合之前，他对我骂骂咧咧的态度，很快警察便认定邻居大姐这是入室盗窃未遂，处罚金1000元。而我扇邻居大姐完全属于自卫行为，外加精神病buff，免除罪责。我得意地朝着大姐笑了笑，什么档次，还敢和我斗？最后119来了，才将邻居大姐解救下来。不过她那双手由于长时间沾染胶水，手掌心直接脱了几层皮，去医院买药治疗都花了5000多。这不得心疼死这个抠门货呀！活该，这就叫多行不义必自毙。连续1周，每天晚上都能听到隔壁鬼哭狼嚎的声音。哎呦，疼！你轻点，估计是换药太难受了，叫得跟杀猪一样。不过他越难受，我越开心。每天晚上听着他的杀猪叫，我睡得都格外香了。邻居大姐这几天行动受限，脸被白纱布紧紧裹着，手也被缠了好几圈，所以家里的家务活落到了她的懒儿子身上。但那个死肥宅懒惰成性，轻而易举可改不了，于是他便把主意打到了我身上。这天下班回家，我刚走出电梯，死肥宅就拎着一袋垃圾向我走来。喂，垃圾帮我扔一下。我一脸懵逼地看了看我身后，然后指了指自己。死肥宅满意的点点头，还不错，挺有自知之明。以后我家的垃圾都交给你。脸呢？我请问呢？我嫌弃地翻了个白眼。要扔自己扔，不愿意扔就自己吃了。说完这句话，我便准备开门进去，没想到
死肥宅直接拉住我的胳膊，满脸淫笑地盯着我，上下抚摸。你要是不愿意扔也行，你陪我睡觉，睡一次抵消一次。我 TM 要吐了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我直接一个吸踢，2个吸踢，连续10个吸踢，把死肥猪打得断子绝孙。死肥猪看着矮胖，但是虚得很，他挣脱不开，只能痛苦承受。他紧紧捂着裆部，蜷缩在地，满脸通红，凄惨嚎叫：再有下次，我直接把你那个脏东西剁了，喂狗！邻居大姐听到儿子的嚎叫声，急冲冲地出来，心疼地看着死肥猪：你个贱人，你把我儿子打废了，我要报警抓你！我无所谓的耸耸肩：去吧去吧，你儿子性骚扰我在先，我精神不好，受到刺激，所以正常反击，有问题吗？自从上次阳台大战后，邻居大姐就对我心有余悸，这次她自知理亏，你念叨半天，却半个字也说不出来，最后只能憋着火将儿子扶进去。灭鸡大战后，死肥宅和他妈彻底消停了2周。2周后的一个周日，楼上小姐妹突然找到我，满脸担忧地看着我，我顿感不妙，小心翼翼地询问：怎么了，姐姐？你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？我和我家人都会尽可能帮助你的。哈，我更加疑惑了，你没看你隔壁大姐发的朋友圈？我根本没有加他们的微信，更别说朋友圈了。我摇摇头，直觉告诉我，邻居肯定在朋友圈说我坏话，说不定还造黄谣。毕竟没本事的人也只会用这招对付女性了。但我没想到，他们比我想象中的更不要脸。隔壁大姐发了一张你和她儿子的结婚证，还说等着收我们的份子钱。什么？一句话把我 CPU 干烧了。直到小姐妹把照片拿给我看，我才回过神。这 TMDP 图痕迹能再明显点吗？隔壁的这2傻逼能再恶心点吗？我气得浑身发抖，冲到隔壁，使劲踹门：你们他妈的给我滚出来！小姐妹让我冷静一点，我冷静不了。杀！门开了，只有邻居大姐一个人。好媳妇，你消消气，我是打算今晚去你家提亲。我直接一巴掌打断她的话，暴跳如雷：我提你奶奶个腿！然后越过他，四处寻找死肥宅。这是个2室1厅，其中一间房门是开的，那死肥宅肯定就在门关的那一间。我一脚踢翻房门，死肥宅背对着我，电脑里播放着少儿不宜的视频，手也不老实。巨大的动静把他吓了一跳，满脸惊恐地望着我，他的下体还覆盖着一块粉色的布。我走近一看，这他妈是我的内裤！操！我确实有一条内裤不见了，我还以为是被风吹掉了，没想到是被这个死肥猪偷走了。我强忍着恶心，猛踹死肥猪的下体。啊！你之前差点把我踢废了，当我媳妇是应该的。死肥猪依旧不死心，紧接着我脚踩着他的下体上，使劲反复碾压。我让你犯贱，断了就他妈老实了！死肥猪凄惨的叫声响彻整个房间。他妈看见这种惨状，直接吓得腿软，嘴里喊着住手。我杀红了眼，今天势必把他这个脏东西踩断。最后，死肥猪被我生生踩晕过去。我还准备继续，楼上小姐妹赶紧过来拉住我。我垂眸看着晕厥的死肥猪以及痛哭流涕的他妈，心里稍微舒畅了一点。死肥猪他妈，你给我听着，你儿子随意 PS 我和他的结婚证，这是犯罪行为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第280条规定，伪造国家机关的证件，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、管制或者剥夺政治权利，并处罚金。你还用这张伪造的结婚证去骗取份子钱，
这是诈骗，你们俩等着去坐牢吧！”死肥猪他妈听见自己儿子也要坐牢，瞬间爆哭：“不行，我儿子不能坐牢，坐牢他这辈子就毁了，关我屁事！他敢做，就要敢承担后果。”我转身就走，顺便报警。警方很快就对此展开立案调查。在调查过程中，死肥猪他妈一口咬定，所有的一切都是他干的，和他儿子无关。此外，警方还发现，死肥猪他妈还和另外一起盗窃案有关，就是小区公园平板盗窃案。原来之前看到的 iPad 根本不是别人送的二手的，而是他在小区公园散步时，趁着别人不注意，悄悄顺回来的。iPad 里面所有重要的工作资料全部被他清除，造成了很大的损失。第一场官司的那天，死肥猪他妈哭得撕心裂肺，跪在我面前：“求求你，网开一面吧，我儿子不能离开我呀，他离了我还怎么活呀？呵呵，求我原谅你。”你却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而是担心自己的儿子。不思悔改的人永远不值得原谅。最后，数案并罚，死肥猪他妈被判处有期徒刑4年，并处罚金5万元。除此之外，我向法官提出需要他在朋友圈和业主群录制视频澄清谣言，并向我道歉，这无可厚非。所以法官也欣然同意。现在整个小区，甚至周边小区的人都知道他们母子俩的龌龊事了。判刑的那天，他像是一瞬间老了20岁，嘴里反复念叨着自己的儿子。而死肥猪在他妈的保护下，现在还安稳地躺在医院，不过这辈子都废了。死肥猪没了男人的尊严，出院后就一直待在家里阴暗生蛆，但我没想到他还敢在我面前作妖。周6这天是楼上小姐妹的生日，通过这段时间的相处，我和楼上小姐妹的关系也越来越好。当天晚上我喝得有点多，便在小姐妹家里住下了。第二天上午10点，我回到家便发现了不对劲。一般情况下，除非我在家，否则阳台的门必须锁上。但今天阳台的门大开着，我直觉不对劲，赶快拿出手机查看监控。果不其然，邻居那个死肥猪昨天大半夜悄悄从阳台翻到我家，之后他便轻手轻脚地走进了卧室。我来到卧室，想看看能不能发现什么蛛丝马迹。结果接下来看见的一幕简直要把我气疯，我的枕头上全是白色不明液体。我直接疯狂暴走，恨不得手撕了这个猥琐傻逼男，同时也有点后怕。幸亏我昨晚没回来，要不然我刚好喝醉了，后果不敢想象。不行，我不能坐以待毙，必须让他和他妈一个下场。为了保证计划万无一失，我又购买了一个监控，专门放在卧室。我猜测他上次没得手，肯定还会有下次。2天后的凌晨3点，我被阳台上的声响猛地惊醒。我调出监控，死肥猪来了。于是我假装入睡，右手则放进被子里，紧紧攥着剪刀。卧室的门终于被打开了，我感受到它离我越来越近。就是现在，我猛地睁开眼睛，料是我早有心理准备，也被吓了一大跳。一个满脸横肉、油光满面的大脸盘子引入眼帘。最恶心的是，他嘴巴里一股屎味，像刚从粪坑里爬出来一样。嘿嘿嘿，竟然先一步让你这个臭婊子醒了。这时我才注意到他左手里的毛巾，不用想也知道那毛巾不简单。死肥猪朝我扑过来，我急忙闪避，并一脚踢开他手里的毛巾。我躲避他的攻击，疯狂挣扎，一来二去，我手里的剪刀咔嚓一下子
不小心剪断了他的小鸡鸡。啊！惨叫声瞬间响彻整栋楼，连楼下的声控灯都被他叫亮了。啧啧，专门剪肉的剪刀就是快，还别说，剪得还挺爽啊！我也佯装害怕，失声尖叫，然后颤抖地拨打了110报警电话。警察赶来的时候，死肥猪下体已经血流成河，晕倒在地。我被带到警局做笔录，有监控作证，同时还有那块涂有迷药的毛巾，铁证如山。同时，警察还在死肥猪家里搜查到了他一些违法的证据。原来，在他妈的案子里，他家已经赔付了5万元，但他不思进取，反而长期进行飘窗来获取认同感，导致他家的钱被他挥霍得差不多了。于是，他开始通过违法犯罪行为来赚取快钱，甚至卖屁股，最后数罪并罚，情节严重，被判处有期徒刑10年。而我只是正当防卫，被无罪释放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警察还通过毛巾上的迷药对死肥猪进行盘问，成功打击了一条迷药的贩卖链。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他们最终都获得了应有的惩罚。几个月后，隔壁又搬来了一户人家，询问过后，我才知道，原来这套房子也是死肥猪他妈找他家的一个远房亲戚伸手要来的。远房亲戚实在忍受不了他的泼辣蛮横，就答应把房子给他们借住。没想到这一住就是10几年。远房亲戚在知道他们母子都在牢里蹲之后，开心得不得了，连忙把房子低价转卖了。我开玩笑似的问邻居大哥：“你不怕到时候他们出狱了，再来找你耍无赖呀？”邻居大哥满不在乎地说：“恶人自有恶人磨，他们恶，我可比他们还恶。”我听后哈哈大笑，对着邻居大哥竖起了大拇指。我知道邻居大哥并不是恶人，相反，他还很铁汉柔情，是一个喜欢对着老婆撒娇、为老婆为大的耙耳朵。我们邻里之间相处得十分愉快，一团和气。在之后，我的事业也蒸蒸日上，成功晋升成项目组组长。我带领小组成员一起开发了一个关于女性互助的网站。网站上，女性可以学习如何进行自我保护，如何在遇到危险时进行正当防卫等等许多实用经验。网站一经上线，就受到了不同年龄层女性的喜爱。越来越多的女性像我一样，成功摆脱了生活的困扰和他人的骚扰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《真情人间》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